捷达 VS5 加速异响前夕，虽不完美，但仍是该价位级别 SUV 超值之选。捷达 VS5 上市即热，这不仅得益于大众汽车品牌在国内无与伦比的影响力，另外和相当超值的定价也有莫大关系。当年挂大众标的捷达在保值率方面也曾一枝独秀，在该价位区间购车预算目标用户群中，捷达有着相当的影响力，并且大众也是想借捷达品牌赢得更多普通家庭认同，在他们以后升级置换时，为引导置换同品牌高端车型奠定良好基础。根据这位车友的描述，笔者以手动挡为例做了解析。以前手动挡换挡转速区间1至2档可以在起步后即可完成换挡，之后升档转速建议在2000-2500转之间，这样发动机拉起车来也比较轻快，加速表现相对也比较好，并且对燃油经济性还有积极作用。诚然，捷达 VS5 并不完美，但在10万元价位区间准紧凑级 SUV 车型中，它仍然值得作为一款高意向车型来考虑。您说呢？